是病毒感冒，我是细菌感冒，我们症状很相似，相信我们才能不会用错药哦。我的症状一般出现在鼻部，会出现鼻塞、流鼻涕、打喷嚏，甚至声音嘶哑。我的症状一般出现在咽部和扁桃体，会出现嗓子痛、喉咙痛，我会引起干咳，或者是咳少量的白痰，我也会引起咳嗽伴大量黄痰。我比较常见，传染性比较强，我比较少见，传染性比较弱，一般不会传染。要对付我呀，可以用复方氨酚、晚安片；要对付我，可以用阿莫西林、头孢等抗生素类的药物。